叫唐冠华。2009年，我开始了家园计划。从2010年，我和共同发起人邢振在崂山建立了自给自足实验室，开始从零探索生活必需品手工制造技术，并开源分享。6年里，我们一点一滴建造自己的家园，也吸引着越来越多的家园志愿者。2016年，我们搬到了福州，开启了家园计划的 2.0 阶段，共识社区实验。我们期望实现一个新的社区大家庭，共同赡养老人，抚养后代，实现不分离的爱。这样的社区实验更趋近于人类现实社会的模拟，也伴随着更多真实的挑战和困难。我不想拿着这个给大家解释，我肯定可以避免，可以避免，本来就需要配合，这个你没办法避免的。同时，初期的磨合和探索也沉淀下达到共识的成员，大家共同寻找着新的生活方式。在正荣公益基金会合作支持下，我们有了500亩土地来建设家园。在16年到17年，我们对于南部生活基础建设的愿景，在新成员们的手中一点点成真。然而，不可抗力的作用下，我们的建设被迫中断。这之后让包括我在内的很多成员陷入了一个低迷的2018年。20年新冠疫情开始，在这之后的2年，社区人口稳定在10人左右，并在2022年迎来了社区第一个诞生的宝宝。在疫情席卷世界的时间里，社区的生活平静而稳定地继续着。但在2022年初，再一次因为不可抗力，我们失去了山上的土地，但我们没有失去希望。这是家园计划 3.0 的开启，我们启程寻找新的土地和家园。现在我邀请你加入家园计划，退出城市，摆脱消费，也许对你曾是一个坐标位于未来的目标，而现在危机正成为新常态，未来已经到来。如何退出内卷，如何重新拥有生活，我们必须有所行动。家园计划的初衷从未改变，联合所有多元生活探索者，为了我们共同的未来，为现代人类生存提供多一种可能。家园不是反城市化，而是让人可以在城市与家园之间自由选择。家园不反对科技，而是探讨科技与自然的融合。家园并不是苦行僧对人类极限的试炼，而是研究如何让人类生活得更加舒适健康。但同时，家园计划不是世外桃源或田园净土，不是一个逃避现实的路径。家园计划是关于建设和创造，是为了保障人类对于安全和幸福的生存需要，也为了捍卫我们在未来还能拥有选择自己生活方式的自由。家园计划属于所有人，就如同家园属于所有人，但它也需要所有人。更多人此刻的共同努力，意味着在未来的全球环境危机中，我们的后代还有机会拥有童年；意味着在战争和灾难的阴影下，我们这一代人还能带着尊严老去。家园计划欢迎你的关注以及任何形式的帮助，我们需要新的社区成员、土地、志愿者以及其他方面的资助，期待与你一起开路。